今天起了个大早，去海边买了些海鲜。住在海边呢，就有这个好处，买海鲜既方便又便宜，不需要去市场上面买，花100多块钱就可以买一大堆，一天都吃不完。这是渔民们刚刚打上来的，相当于是一手海鲜，既新鲜又便宜。今天我花40万越盾买了这么一堆，40万越盾才相当于110块钱人民币左右。螃蟹和皮皮虾就直接蒸了，鱼先放冷冻，够吃3、4天了。这些螃蟹和皮皮虾跟我们一家人可以吃得很 happy 的，而且一天还吃不完。小孩子还不到7个月，很喜欢吃皮皮虾，我老婆也喜欢的不得了。这个肉大一点，问题就是这个下面这一部分呢，不太容易弄下来，搞不了太完整了。不需要蘸任何酱，这样直接吃，很鲜。在越南吃海鲜呢，有3种方式。第一种就是到海鲜酒楼，到海鲜酒楼啊，吃得好，还有人服务，而且味道很好。问题呢就是太贵了，所以想要经常吃啊，不太适合我们这种普通人。第二种方式就是到路边摊、大排档，优点就是便宜，和朋友一起在路边吃，喝点啤酒也很有气氛。对于普通收入人来说啊，路边摊、大排档是可以经常吃的，但问题就是啊，选择不多。通常最多的就是些贝壳类的，然后再加一些虾，而且还有一些海鲜呢就不太新鲜。另外一种就是像我们这种吃法，自己去海边买，这个是最经济实惠的，既便宜又新鲜。看我今天买的肉也非常多，所以你不追求那种气氛的话，这种应该是最适合的一种方式，而且吃得放心。当然了，我们现在是有这个条件，住在海边，可以直接到海边去买，刚刚打上来的。但在内陆可能自己去海鲜市场去买，那个就比较贵了。所以这种方式啊，性价比高，但是就是有地域限制，不是所有地方都可以吃的。大家如果来香港啊，我可以请大家吃这个海鲜，经济实惠。现在暂时没有那个条件，请大家到海鲜酒楼去。越南吃海鲜啊，是一定喝啤酒的。如果你去胡志明呢，晚上到街上去，可以看到到处都是大大小小的海鲜排档。香港的海鲜排档啊，我去过一次啊，感觉比胡志明的贵。到海鲜排档啊，一般2个男人的话，喝点啤酒，大概也就消费一个20几万越盾，不到100块钱。说着说着不整点啤酒，感觉不爽啊！喝点啤酒。今天买这个海鲜呢，一共就花了40万越盾，折合人民币的话，大概也就110块钱左右。今天一整天我们2口子都吃不完，等会还都得放冰箱冷冻起来。大家刚才看到那些鱼啊，放在冷冻啊，那些鱼啊，够我们吃上个5、6顿了。所以在香港，如果你住的离海边不远的话，早上5、6点钟可以到那边去逛一下，直接买刚刚捞上来的，保证新鲜。但问题就是你是不能挑的啊，像这个螃蟹啊，有大有小，你不能专挑大的，而且啊，至少要能公斤买。我今天这个螃蟹和皮皮虾一起4.5公斤，一共才20万越盾，大概也就60多块钱。如果你在越南了，到这种海滨城市啊，你会发现人们特别喜欢吃海鲜。而且我以前在胡志明的时候，其他的餐厅呢都有淡旺季之分，唯有海鲜餐厅一年四季都是那么火爆。哎呀，今天是吃的太爽了，以前在外面吃啊，不敢点这么多。这个蟹钳也不小了，普遍呢有点像这个个头，然后呢还有一些很小的啊，比这个个头会小一点。还带籽的。这次的皮皮虾啊，比上次我岳父母买的要大一点。刚才其实有更大的啊，都已经被我们吃完了。这个算是个中等的。
越南吃皮皮虾一定要用这个剪刀，剪刀把这个两边这个边上给剪掉，然后就好剥。我以前在国内吃的时候是没有用剪刀的。吃海鲜的好处就是吃再多也不怕胖。我以前听说吃海鲜喝啤酒对身体不太好的，但是来越南看到人们都是海鲜加啤酒，所以我也无所谓了。毕竟吃嘛，就是求一个爽字。吃累了，没有吃饱，先休息一下。吃海鲜的问题就是太累了，太麻烦了。吃了这么久，还剩这么多，今天一整天都难得吃完了。我老婆给她的朋友们分享了这些照片，她的朋友都让我们买一些海鲜帮他们发过去，因为他们的父母不让小孩子吃海鲜，原因是什么呢？在市场上面买的海鲜有可能放药了，但是我们是直接在海边买的，刚刚打捞上来，绝对天然。当然呢，价格便宜也是最主要的原因之一的。因为他的朋友说在市场上面去买这么多，起码也得200万，200万就相当于500多块钱。但是我们这才花了40万，只花了1/5的价钱。等下次我再去买一些，放上冰块给他们寄过去，也给我农村的岳父母发一点过去。老丈人是非常喜欢吃海鲜的，而且这个买海鲜的地方还是我老丈人发现的，他们上次过来就买了好多。好了，今天就分享到这里了，感谢大家的观看。如果喜欢，请点赞关注一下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